圣咏集第九十七篇。上主为王，愿大地踊跃，无数倒聚，也都要欢乐。云彩和黑暗将他团团包围，正义与公道支持他的座位，烈火在他前面先行，焚烧他四周的敌人。他的闪电照亮尘寰，大地一见，战栗摇撼。面对上主，即普世的主宰，大山要像蜡烛一般溶解。苍天宣扬他的公道，万民目睹他的光耀。愿所有拜偶像、以邪神自夸的人受辱，愿所有的神奇都俯伏在他面前叩首。上主，因你的审判，希翁听见了便起笑，犹大各城高兴欢跃。上主，你在普天下是最尊贵的，你在众神中是最崇高的。上主喜爱那恼恨罪恶的人，保护虔诚人们的生命，从恶人手中拯救他们。光明已升起，照耀着义人，赐喜乐于心地正直的人。义人们，请因上主而欢欣，并请你们赞美他的圣名。